所以以后啦，我觉得这提供给各位一个方法啦。那当然这也多一招嘛，哦，不要说这一招，我想书里面也没讲的，这个是我自己想到的啦，哦，我想，哎，这个可以发布，那不就是可以拿来当资料来源吗？哎，那就 OK 啊，试一下，哎，果真也 OK，稳定性好像也 OK，速度没什么问题，好像也没得挑了，而且他也不跟我收钱，哦，你有什么好挑剔的，对不对？哦。还有什么缺点呢、啊？想不到哦，免钱的都没什么缺点呐、啊，对哈、哦，不过免，对，不过哪一天他突然关掉，那当然你也没什么好说的了哈、哦。不过理论上他应该也不会这么绝情吧？他没事干嘛把你关掉？哦，不过我是有遇过了，因为我之前 YouTube 莫名其妙频道有一个频道被关掉了，里面我也没放什么色情的，奇怪也被就放教学而已嘛，奇怪为什么被关掉哈？哦OK，那这不是重点哦。好，第二个就是说我已经把东西发布了，所以我有一个资料来源了。对，那再来的话哈，我要修改哪些哈？所以请各位就是把那个做好的那一个，我是加一个底线，叫做 Drive，就是可能是云端的 Drive 啦，反正就加一个名称。然后呢，我的界面都没变动，程式的话呢，我改了一下，改什么呢？其实第一个哈，大概改一个。哎，应该都知道吧？改这个 UIL 变成这么一长一串，所以它出来的话会是很长一串的哈、哦。当然你也没事，也不需要去缩短网址哈、哦，因为这个缩短网址会不会有错，我也不知道。所以基本上连到哈、哦，然后把那个刚刚发布出来不是有个很长的东西贴上来，好、哦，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呢，就是怎么样？底下应该没什么好，再来这个部分应该不用改，因为 get 回来没有问题。再来就是这个地方。要去切割有没有？那改哪里哈？其实就是改哪里呢？往下找一下哈，找这样改这边哈，这边的话呢哈，我是原来 index of 是去找那个有没有那一串，可是现在是找我刚刚看到的那一个头的部分，那怎么知道改什么？其实就是从刚刚这个看到的东西。里面去找这一串美金，就这个，好，那不过我这边好像有新旧版的关系啦，所以哈，它好这个 class 去找这一串美金，然后下面这一串第一个、第二个，诶，那这样发布出来哈，就是把这个地方再做切，那里面一定是什么？一定是 T 这个有没有？这边有个 TD，然后 class。等于是 S1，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是主要是去找什么？找这一串，这个是我的头，然后再扣掉这个长度，再一个尾，对不对？那另外就是说这边有个双引号，那双引号的话特别重要，要跳脱字元，有没有？不然的话，它那个双引号在 Java 里面是不能，因为它已经保留了，所以不能够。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哈，S1 这边呢，把它放到 Java 里面呢，就是这样子，这一串。那因为呢，这边有一个什么，有一个那个跳脱字元，有没有？所以必须要加一个嘛斜线双引号，不然的话会出错。这边也是一样，斜线双引号，OK 哈。那其他地方都一样，就是这个东西实际上就是等于是刚刚的那个东西。然后 S1，那找第一个找啊，它尾巴就是一样的哈，不用改。啊，其他一个、两个、三个、四个，然后就一个，哎，去放在清单里面，其他就 OK 了。所以好像也不太需要，我印象中好像没有需要改什么地方的哈，就一个网址加那个地方啊，比较会有问题是这个，这边如果有一个双引号的话，记得在前面加一个斜线，哦，不然的话会出错哦，保留字嘛，OK，应该没问题了哈，所以这里的话哦，留给各位去玩哦，这每一个都可以玩很久的，OK，那。下个礼拜的话，哈，原则上哦，因为今天是上课最后一次了，哈，那当然还有很多要讲的啦，像我们后面还有表定还有很多啦，哈，不过要全部讲完应该是有点难度，那所以请各位哈，然后后面的范例呢自己看一下啦，如果有问题的话再提出来讨论好了，那当然我们这个阶段的课程呢，也没有野心很大，我觉得最重要是你把。我们前面的东西全部都弄熟了，
好，然后再简单的做出来一个简单的一个作品，我想应该就是一个小小的东西哈。那下个礼拜的话，就是看可以带啊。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没有把握哈，没关系，你用 PowerPoint 也可以，就是把那个画面照相下来，然后解说一下，或者是说你可以哈画画面，画面画出来，然后就是用叙述的也可以啦。哦，叙述啊，如果你实在是目前做不到，那没关系，你可以把你的需求提出来，然后大家可以给你意见这样子。哎，这也我觉得也是一个方法了哈，不然的话，真的要把这些东西把它乱出来没问题，真的有点难度。哦，但是这也是有趣的地方啦。哦，坦白讲，这东西很花时间，但是在目前这个阶段来看哈，是真的还。目前来看还蛮有价值的啦，因为一个 app 要把它从无到有做出来，真的不是太容易的事情，而且会面临到很多的挑战，像同学遇到一个简单的就乱码好了，一个乱码的问题，就可以卡很久了。另外，如果你会有资料来源，比如说你有一个 server，哇，你光 server 部分你也要花很多时间，比如说像什么 PHP 加 MySQL，那怎么样让它很顺利的？其实我们现在要的可能就是越简单越顺利，好，然后很方便的可以把资料库的东西放在你要放的位置上面去，那最好是不太需要写程式就可以完成，这个应该是蛮难的一件事啊。好，那下学期我那一门课其实主要就是希望可以简单一点的完成这一件事，好。那因为用的技术不同啦，因为用这个东西，它有很多地方是需要苦干实干的，那没有办法，因为它的诉求就是要很扎实的完成，所以它做出来就 native 就是原生的 app，那如果你用另外一套技术啦，其实坊间当然有更多技术是它都帮你做好套件了，你就是拉一拉就好了，这样会比较快乐啦，因为像 Dreamweaver 里面也有很多快速的、快乐的套件，就是拉一拉、拉一拉，东西也会出来。只是说呢，这个东西需要整合。那怎么样快速整合？我想这也许在下个阶段课程，因为我们这阶段课程，大概也差不多了，没太多时间。OK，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试一下。那个刚刚的完成的 OK 的那个你们再自己下载下来看看啦。我想应该那个应该可以 run 了，没问题。你会可以 run 吗？对，然后再改云端一点那个部分好了，因为我记得那个好像在手机上跑也没问题，但是我实在也不知道说到底，好像都一样到底哪里的问题？我有空的同学回去帮忙找找看问题好了。如果找到答案的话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当作业也可以了哈。没有，因为这个范例还蛮好用的，坦白讲，因为你网络上的资料资源，通通都可以整合到手机里面，然后另外就云端硬碟这一段，我觉得这个是真的还蛮好用的，而且这个应该，这个是我原创的啦，这个我想到的，其他人也没有这样做啦。那因为我很喜欢用一些免费资源，然后又免费又稳定的方法，其实说真的，你跟 Jason 有什么差别？你为什么一定要坚持用，很难的东西去砸自己的脚？所以有的时候我宁可用一些简单一点的方法啦。所以你就把那个我给你们东西当成一个范本，OK，至少你要知道改哪里，然后你不知道的地方，请你去查。像 index of 不知道，请你查 Google，我想网络上会有一堆答案给你，对不对？然后还有像什么split，你如果不知道没关系，每一个你都可以去 Google，都可以做很多功课，笔记一下，通通都有答案。那往后的话你就这样用，其实手机的 app，你看网络上很多东西就可以直接通通拿下来，然后呢，你就可以把你的 app 分享给人家，你看。你要什么资料？告诉我，我帮你把它放在手机里面。
光这一件动作的话，以前是很复杂啦，哦，不过现在如果变简单的话，我想你就产生价值了，哦，OK， 好，那，嘿。